主耶稣基督讲，伊就是活命的美娘，来到耶稣遮的人，心灵的确袂夭饿。相信耶稣的人，心灵永远袂脆干。请收听《活命美娘》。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我是咱的好朋友，我是喜乐，欢迎收听真耶稣教会所制作厝边隔壁大家好台语福音的广播节目。咱即马收听是活命美娘的单元，咱要进入这个哥林多前书的导读就是新约概论哥林多前书咱要来做伙学习。保罗讲伊写这批的意思不是要有当时的信徒来见笑。乃是境界的部分较济。伊讲这大家兄弟姊妹拢亲像所疼的后生查某囝同款。咱学基督、信耶稣的人，那亲像师傅有10万人，但是做老爸却无济，因为主耶稣内底伊用福音大家的信徒那像甲生落来同款。这种安尼心中真诚实、诚恳的这种交代。咱看到保罗这传道人对哥林多教会所面对产生的问题真深的一个疼甲仰望咱这阵就来思想来做伙学习这哥林多教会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互保罗爱写这长的这个篇幅。哥林多城处伫这个希腊半岛南北两端的这个地界的所在，伊是交通、商业真重要的城市，也是欧洲、亚洲两洲贸易的确经过的所在。伊阁是亚细亚省的这个省会，无论是文化、艺术、商业，拢足发展。各式各样的人拢伫遮来汇集，有无同款的消息，有无同款的学问、潮流伫遮来流通。当时有足大错误的这个概念，就是宗教信仰的这个观念的影响。因为伫城内底有这个阿克罗斯的这个山脉，这阿克罗斯顶头有这个女神的庙是供奉这个阿芙罗狄特的大庙这个庙中有这个查某的这个女人来做祭司，其实迄是好听啦讲起来就是妙计1000外人以上这妙计什么意思呢？因到暗时因会到城内去从事迄种淫乱的工作，就是迄个特殊的迄个工作过来那像咧服侍神明同款哥林多人那就真开放进步但是这个部分却真淫乱放纵人就变做重外表、重钱财、重口才就骄傲迄个内心就无法度来自约啦。当时的教会有足清楚对保罗所领受的这个批信，其实就是保罗对教会这关心啦。保罗伫第二次的这个外出传福音的时阵，差不多伫主后50至53年伊对雅典一直到哥林多城拄到阿基拉、巴基拉夫妇就参与做伙做伙工作开始向犹太人来传福音。后来西列、提摩太对马其顿来协助面对犹太人真极力的这个抗击、诽谤、阻碍，所以主亲自来鼓励安慰下面伊就讲。主耶稣讲，我甲恁同在，无人下手会当害你，因为这个城内底有足济属神的百姓因就转向其他种族的人来宣扬这个福音。这工作差不多有年半的时间啦因带真济人来信主，就安尼建立哥林多教会这拢是外邦非犹太人。伫使徒时代接受过真重要严格这个训练的这个工人总是有限啦。但是信徒来自这不同的这个种族甲信仰的背景
随处随在啊，充满了足侪罪恶引诱甲无共款的这种主张，伫宗教压迫下面这个真理甲实际生活拢造成足侪困扰甲问题啦。所以哥林多教会其实有足侪缺点但是但伫因学了就是讲，面对问题的时阵因也无随便讲用私意去解答因愿意委托人去甲这个使徒来请教保罗就就这方面用公开的批信来一一来甲因指导另外一方面伊私底下了解观察到的问题就来劝勉啦就来勉励啦，希望讲伫物质伫温数比较较富足的这个教会爱把握住神的恩典不断追求更新长进所以哥林多前书就是差不多这个时阵写的啦哥林多教会所面对的问题差不多有几项因为约翰福音15章19节咧主要所讲到讲咱无属这个世界啦，伫信仰上咱应该对罪恶内底得到主的讨棒，爱享受真正的自由啦所以面对着这个用物质做中心的世界伫这个世代的确会得到一寡难题无论是会使大方来请教别人的，也是无爱想、无爱讲，甚至无爱互人知歹开嘴人生的软弱咱来对这个哥林多前书差不多几项问题提出来思考啦第一项就是婚姻的问题，因为当时信仰无自由常常遭遇这个逼迫，所以要专心做圣工是不是需要这个婚姻两人因为夫妻信仰无同，婚姻生活要安怎适应？也是讲莫嫁娶好无？是这个管管就是讲一个查甫人，一个查某人已经无丈夫无妻子已经离世，还是讲分开会使去再婚无保罗拢一一真适合适当的这个指点甲指导啦重要就是要人追求圣洁来顺服神知影神的恩典旨意，并且爱惜神所赏赐。第二项就是讲食迄个祭拜偶像的物件当时的风俗就是一般的神徒伫宰杀以后，大部分送到这个偶像庙来拜过，才到市场来买。迄个肉敢袂使买来食，所以保罗真详细甲因解说，爱信徒凭着信心生活更加爱分别为圣，爱有这种心志，愿意彼此体贴接纳对方甚至爱圣俗爱足清楚分别。第三项，这查某人出头所以就有迄个蒙头的问题。当时的社会背景妇人人的确都爱蒙头，这是叫做良家妇女啦。若无蒙头就是讲无冚一个被安尼会叫人轻视这是无正宗的查某人伫哥林多前书11章16节就有讲。哥林多教会有真侪信徒掠做讲伫主内底自由，所以就主张姊妹莫蒙头保罗感觉袂使啦安尼才袂造成外界对教会无谓的这个批评甲攻击。谁让你信耶稣，恁就毋免蒙头，免暗迄个被因安尼伊就用各种的角度来劝勉信徒的确都爱来衡量这个尊敬社会一般善良的这个风俗。虽然今仔所处的这个时代当然无共款所以咱毋免像哥林多教会安尼讲到爱蒙头才互人看到是正当的。但这中间所要表达的顺服、尊重、圣洁、遵守原则这是袂使亏欠的。第四项就是纷争结党这是教会这个问题啦，总是有一寡忠心的信徒，因为关心教会发展就借着使徒这个劝勉人化解这个人甲人中间的纷扰，爱同心合意为圣工齐心来努力才对所以私底下保罗就甲因讲各种的方法提醒信徒毋通人来夸口，更毋通看重外表，看重物质，应该爱尊重接纳。第五项就是这个淫乱的问题。这哥林多教会中间有人对婚姻的道理无解清楚，家己无清楚，指导的心嘛错误所以因掠做讲婚姻只是人肉体活的关系，死就会当脱离甚至会使毋免顾原来所有的这个所拥有的人伦道德甲这个关系，其实这是袂使的其中有人因为娶这个老爸死了后留落来的这个继母就是讲娶后母做某啦，这是袂使的
掠做讲，咱就自由、爱心甲照顾伊的生活来做借口，其实这是乱伦啦吼，大错特错所以婚姻的关系只干人活的人伦的这个标准袂使因为安尼断绝啦。基督徒更加应该爱分别为圣而且应该比世间人有更较好的标准。因着安尼保罗真严厉要求处分这种不法的这个信徒甚至来乱的迄种爱更加谨慎。第六项圣餐的问题，主要所伫逾越节来设立这个圣餐的宴席这是使徒时代拢有这个举办圣餐的这个习惯来纪念主大家做伙用餐。哥林多教会方式就是人炸家己的物件来食的时阵，掠做较丰富而且有的感觉讲较简单，就安尼保罗甲因搁再一次来警戒爱分辨爱省察，真正领受主的肉主的血，伫信仰顶面才会当得到造就。所以咱若无看重，你甲当做一般的食物就害所以爱分开啦先聚会领受这个圣餐以后，才做伙用爱餐。所以爱餐甲圣餐当然无同款这为着建立这个敬虔的精神，所以的确就爱来持守真理的这个原则来领受主的大爱，直到主再来一个成熟的基督徒无论你什么种环境、什么种时候，应当都爱有属灵的智慧，才会当真正来顺服。那像讲拄到代志爱举一反三互家己的信仰更加扎实更加活泼善用真理的原则做正美好的见证那呢咱就爱做迄个成熟的基督徒会当解答各种表面也是潜在的这个问题指出问题的核心而且伫属灵的幼稚顶头保罗讲我哪有用恁甲恁饲啦恁若袂会食到如今要是袂会，哥林多前书3章第20就有讲到所以咱对这款前书内底来提出成熟基督徒努力的方向，做彼此的勉励第一就是讲爱认捌神的拣选既然是主耶稣在咱拣选，是神在咱拣选开始那像是犹太人过来是希腊人犹太人要求神呀，希利尼人要求智慧，但是保罗伊讲我是要传耶稣基督定十字架的救恩所以这真做犹太人的判卡照，因为因无信基督伫外邦人掠做愚拙的但是伫主的面前却是聪明智慧的啦所以咱唔通想过头靠势掠做讲我已经捌足济这是属肉的智慧神的智慧互咱无共款的，就是讲那像神拢选迄落戆的愚昧这就是要有智慧的自以为是的见效选迄落世间软弱的，其实迄是要遐自以为刚强壮胆的人强壮的人来见效，这就是神的智慧啦。所以神的做法讲法咱人真正无共款，所以当咱蒙调的时阵，按照肉体讲有智慧的无偌济，有能力的无偌济尊贵的嘛无偌济，所以既然咱蒙选调的时阵有智慧的无济，安尼就是人讲愚昧的较济有能力的无济，安尼就哪有看无的看软弱的真济尊贵的无济那像软弱的人较济卑微的人较济。其实保罗就讲，咱要夸口爱记着主夸口，一世人伫主的面前谦卑服侍，安尼毋才对。第二项就讲思想神的带领，神的带领是啥物？因为主要所定十字架，互迄个灭亡的人真做愚拙，但咱伫得救的人会通来承认这是神的大作为。因为魔鬼的工课就是讲，甲耶稣害好死，看你要安怎来救人，但这就是神亲自大能的手来安排来应许互主耶稣替咱死掠做讲耶稣死咱就无机会，其实耶稣的保护、圣灵的帮助甲真理就是主耶稣讲的话后来拢真做咱足大进天国的这个帮助，这就是圣灵带领的明证，不在乎人的智慧，乃在乎神的带领，就是安尼啦所以咱应该就勇敢来接受领受的人伫当时当然错误的传统甲环境的压力，咱有勇气来面对就免惊遮啦。今日咱嘛是共款或者咱厝内面人无信或者咱家己一个信但是为着彰显
耶稣基督神伫咱有永生的盼望顶头，咱就确信不疑，所以袂使轻易就来软弱来离开。咱有通祈祷，有通倚靠，这是甲一般的教会无共款的，因为圣灵亲自来印证，互咱有这个边际就是软弱，就是困苦，就是艰难的时阵最后主耶稣嘛要互咱得到荣耀的愿望，就是天国的赏赐。这是一般的教会无法度领受甲体会，所以咱毋敢，咱嘛袂一个就来怀疑神的带领，耶稣的爱甲能力。第三项讲明白神的恩赐啦哥林多教会有足侪人，有足侪恩赐，有诶富足啦、口才、智慧拢全备伫恩赐顶头，逐项拢好。但问题是，因袂当明白神的旨意甲神的恩赐的这种用心，其实这个富足表现出来是真亏欠善切，干那好要相争啦有恩赐却袂晓互相帮助只干那互相纷争结党，其实这是主要所上无欢喜的啦。所以咱应当着借着有恩赐的人无共款的恩赐来发挥无共款的功用咱伫主的内底大家那像无共款的肢体，既然是共一个身体的肢体，安尼这个肢体应当拢有家己的功用。刚强的要来扶擦迄个软弱的体面的要来帮补迄个无体面的安尼就补起来所以身躯重要，毋是看到倒位这个垃圾，重要就是咱会当互相帮补，人甲人嘛是安尼。所以一个安尼小可病痛都有可能病变也是互人痛苦，规身躯拢受影响。但是来当来用信用来甲补起来，这中间互相来承担，无自私，无好大喜功，无黑白比较，嘛袂去嫉妒，也那呢彼此扶持、肯定、鼓励，不但造就家己嘛，完成神教会这个建立，来会当成做完全的身躯，听候主再临的时阵将家己来献予耶稣基督，献予神。第四项，咱体认神的需要神用伊的大爱甲智慧带领来竞选咱，毋是无目的的。为着要互咱成做被竞选的族类，有君尊的祭司，活点圣洁的国度，是属神的子民，爱咱来传扬迄个调咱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这就是互咱传福音。主的灵点伫咱的心内头咱会当显出神的见证来，得较着体认神对咱伫身躯所要显出的这个工作甲需求啦需要伫信仰上拢会当甲表明出来。所以保守圣洁，咱就自由啦。无伫圣洁内底，做捆绑你就无自由。所以保罗免来讲凡事我拢通行，但无有益处；凡事我拢通做，但无有一项总无互我来受伊的辖制，无毋对。比如我逃避淫行淫乱人所犯的罪，无论啥物拢伫身躯的外在，独行奸淫的是得罪家己的身躯。所以咱做一个追求圣洁的这个门徒咱知影神就是爱。主讲，我要赐予恁一条新命令，那是要恁彼此相疼。我怎样疼恁，恁嘛怎样疼人，怎样相疼。所以约翰福音13章34节咧讲到，咱说主无神的爱来感动要怎用神的爱去善待别人呢？无想讲互人伤害，咱要用神的爱来对付人的伤害这就是属灵的这个恩赐啦所以主会帮咱互咱通得知今仔主甲咱竞选毋是要互咱骄傲自大乃是要互咱凡事拢规规矩矩按照神的规矩行主要说死后复活以后会当证明神的带领赢过死亡的这个束缚咱嘛领受过这活泼的盼望。虽然对将来要领受的这个荣耀的身躯有限，人物有限，但是咱仰望伫圣灵的印证下面，会通成做凭据来坚定咱的内心。所以无论伫任何环境，咱拢会通深信神的确带路，神的确带领，神的确会拯救。那么的确伫圣灵的帮助下面会通得到这个胜过罪恶的这个辖制甲威胁，伫各种的情况之下。会像像保罗所勉励讲，我亲爱兄弟恁着坚固的确着坚固，毋通摇动，常常极力多做主的工，因为知影恁的劳苦伫主内底是无多然的，安尼来展现一个基督徒应该有的活泼甲丰盛的生命。
愿天要真神听咱带领咱，互咱拢借着谦卑受教的心志，不断的更新改变，来明白更较侪仁义的道理，来常常思想，互咱食做一个成熟的基督徒，活出应神益人的这个美好的生命来。咱外面美娘哥林多前书就讲到这，咱做伙来灭祷来做伙来祈祷将咱所做的来归乎神，头灭祷，奉主耶稣圣名祈祷，主爱天父感谢阿多你。因为你的带领你美好的这个恩典，才有阮伫罪恶的海波内底，会通平静来面对家己的生命，将家己交托伫主的面前，会通凡事照规矩安尼来一件一件清清楚楚来面对，要荣光主耶稣的性命。主阮人是软弱的，带着肉体，但阮袂使用软弱来食做借口，因为主你要进入阮的心肝，来帮助阮，互阮得到刚强的生命。愿主耶稣借着你施恩祝福甲恩典，甲你所讲出来为这个应许，互阮伫真理顶头有所遵循，互阮伫神的能力内底有所体会，互阮伫圣灵的领受内底有所感动。阮将荣耀颂赞学乐归主耶稣你的圣名，愿因为平安临到阮的身躯，哈利路亚，阿们。亲爱的听众朋友，咱厝边隔壁节目就要来这来完成结束咯。这毋望咱所有的听众朋友，咱有感动，咱愿意来查考道理，欢迎咱到咱本基地，也是咱外出的时阵一定都爱去真耶稣教会哦。真耶稣教会有圣灵，有真理，有神者基师，神甲咱同在，咱会通无同款的这种体会。我想圣灵引带，要互咱得到心灵的这个更较大的这个收获。听了有啥物好的感动甲心声欢迎跟我联络哦咱来分享给其他需要的人，咱的节目会当更较公平听的人更较济造就的更较大希望拢要做咱的好朋友哦，因为耶稣基督伫咱心中。愿主来带领，互咱的节目会通伫这个改变更新的时阵更较侪人来收听，听了会更较感动，又更较造就。愿主甲咱祝福，大家平安。